做了一个音效系统，就是根据不同的时间段来播放不同的音效。看，这是中午，这个树枝向上的时候就是中午，然后到这儿就是傍晚，最下面就是晚上。可以看一下这个音效，白天有鸟叫，晚上有虫鸣啊，就是这种。到后半夜就什么也没有了，就比较安静一点。然后到早上的时候，那个鸟就会叫起来。